有一个地方，一起哭，一起笑，一起闯，找到信任加上陪伴。沿途也许会有挫折，有失落，有迷茫。假使无论走多远，心里都能够取暖。哎，你怎么又回来了？哦，我找不到我手机，所以上来看看有没有掉在这。哦，我想这一台应该是你的吧？嗯。你怎么会在这啊？有些紧急文件需要录个签名，所以就过来了。哦，那你处理好了吗？我可以送你回家。我还有一些公事要交代给雷亚。啊，那我在车上等你了。啊，可以。不知道有没有被他看穿？怎么了？任凭你的手机。怎么样？刺不刺激？你还说，刚才我的心脏差点就要爆炸了。不行，我看还是下去，免得他怀疑。不急。卢哥说有朋友想要来看房子，为什么反而是雷儿来了？难道他们……等一下，郝仁平，不要想太多。雷儿都说是有紧急的文件需要他签名了。雷儿一定会很喜欢这个。哎，工作处理好了。哦。我明天会去曼谷一趟，去见几个客户。过几天后再回来。哦，好。我不在这几天，你要好好休息啊，不要工作到太晚。知道啦，快点回来哦。嗯，好，我们走吧。哎，怎么只有你们两个人？Uncle One 呢？不知道啊，他不是说会来这里等我们吗？啊，这一集的 highlight 是找大师去驱鬼。Uncle One 不会临时放我们飞机吧？你放心，他最喜欢做这种事啦。你不请他，他都会自己扑过来了。可是哦，我那天问他要怎么处理这间凶宅哦，他到现在还在卖关子。我只是担心啊，我们要拍摄的时候如果有问题。你现在已经不是导演了，不要给自己压力。现在不是拍戏，不需要先知道剧情，到时候随机应变。哎呀，就算发生什么灵异事件啊，我已经做好准备了，你们不用害怕。辟邪剑，不管有什么妖魔鬼怪，我都可以把它劈到魂飞魄散。还有呢，大蒜啊、葱啊、照妖镜全部拿出来啊，在哪里？你们在干嘛啦？这些东西哦，抓不到鬼的啦。啊，你跑去哪里了？全村人都在等你哦。哦，是哦，我刚才啊去做一些准备功夫了。你准备了什么？啊，你们要观众相信哦，那间屋子有鬼了，又要我出马赶鬼了，所以我要做一些准备啦，那才够逼真呐。你做了什么准备？讲来听听嘞。天机哦不可泄露了，待会哦你就知道了啦。哦，我们等一下是 live 哦，现场直播，不要跟我乱来啊。你放心啦，我知道怎么做的了。今天我们一起来鬼混，请了一个大师来，就是万大师，欢迎欢迎。Hello， 大家好哦。万大师，之前我们来的时候啊，这里的灯啊都一闪一闪的，今天呢却好好的。我也觉得今天感觉比较平静。难道是万师傅已经开始在施法啦？哦，大家来看看哈，来。仙人掌。对哈，仙人掌哈是带刺的植物了，放在这里哈可以镇灾辟邪啦，所以你们哈就会感觉到哈这周围的气场哈不一样啊。哦。有东西在后面扑到我嘞！所以，应该是我不小心扑到你。哎，
我问你们哦，这里哦和你们上次来有什么不同啦？上次我们来很肮脏的，然后有很多灰尘。难道是那些好朋友来打扫的？好，你的头啦，是我啦。我跟你们说哈，住的地方哦，干净是很重要的啦。那如果住的不舒服哦，会影响健康，那人哦很自然哦就会疑神疑鬼啦，感觉到那些肮脏的东西啦。啊，你们看哦，我还在这些角落哦放了一些华宝啦。啊，为什么要放这些植物啊？因为角落头哦特别肮脏啊。角落头都很阴暗的，那些好朋友喜欢突然这样子跑出来的，对不对？哎呦，你厉害就好，不要假厉害啦。我是说哦，角落头的灰尘比较难打扫，所以哦特别肮脏啊。哦，那这些植物叫什么名字？有什么作用？哦，你们看哦，这个叫虎尾兰呐，那边那个哦叫白掌啦，它们哦都有净化空气的作用啦，而且哦最重要的是哦，长得好看啊。那万师傅，你还有什么法宝吗？哦，有哦。哦，还准备了这个啦。这个我知道，这个红包里面有白米，可以撒在四周，辟邪用的，对不对？不对啦，这个哦是拿来装饰作用的啦。你们不觉得会有哦喜气洋洋的感觉吗？啊，你看，你老爸在干嘛？万大师啊，现在房子感觉焕然一新，是不是你已经把这里的脏东西全都驱走了？啊，你们还听不懂哦？这里哦根本没有鬼啦！啊，你们三个要我来抓什么鬼啦？抓你们这三只笨鬼哈！万大师，这里真的没有鬼啊 ？Are you sure？ 哎呦，我是说到不能再说了。如果有鬼哦，我一定会跟你们说的啦。哎呀，怎么说都好哦，作祟的哦，不是这个鬼魂呐，是人们自己哦的心理作用啦。哦，我知道了，肯定是那些好朋友知道万大师今天会来，所以都不敢来了。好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对，一定是这样。怪不得我今天什么都没有感觉到。哎呦，总之哈，你们的房子哈一定要明亮哈，而且哈还要舒服啦。哈，哎，如果你们有什么问题哈，可以找我儿子啦。我儿子是室内设计大师啊。好了，我们今天的一起来鬼混就到这里圆满结束啊！下次见，拜拜。找他主名。哎呦，我在帮你宣传，你干嘛关直播啦？你莫名其妙了。你才莫名其妙嘞，扯来扯去的。我们是叫你来这里驱鬼，不是叫你来这里拆我们的台，说这里没有鬼。真的是见鬼了你！对啊，Uncle Wan，我们的直播很多人看了，你还在那边胡说八道啊！这里本来就没鬼哦，你要我说有鬼哦，那才是胡说八道了。那你们这些年轻人哦，到底懂不懂啦？我就知道你跟他有问题，我却选择相信你。你知道为什么我特地飞去曼谷吗？就是为你买那个该死的手镯。而你呢？你趁我不在，跟你老板胡搞，还睡在我的床上，我的床上。你为什么要这样做？啊！你说啊！我会这样，还不是你造成的？谁叫你
一直都不信任我，一天到晚怀疑我跟别的男人暧昧。既然你一直觉得我会让你戴绿帽，我就干脆成全你！你打！你不要以为不敢！打！说到底，谁不是边爱边惊慌，边想边牵挂，边执着就伤疤都清楚，忧伤略带只是自我安慰的方法。可惜了，怎么能说放就放下，说忘就记得，问世间忙着回答爱恨的。你帮凶宅洗白的 video 很受欢迎，很有宣传效果，很棒。说真的，我也是没有想到会引起这么多人的注意。可是啊，房子要卖出去才算成功。好，没问题。等一下我 check 一下我的 schedule， 马上就给你答复 ，OK？ 好，谢谢你 ，Mrs. Song。哇，我的电话一直响不停，讲到电话都没电了，累死。以后卖房子，只要你们2个当活招牌就行了，不用登广告了。那我以后不是越来越红，越来越忙？不如这样，以后哦，2个月我只卖1间房子就可以了，剩下的全部都给我的好姐姐，神保佑。弟弟，少说废话啦，快点跟我一起安排带克兰去看房子的时间。这一次的视频这么成功啊，还真多亏了老万呢。多亏他，拜托，他根本就是乱来的。如果我乱来的话，那影片就不可能爆红了啦。而且很多网民都说这个师傅很什么 lame 啊？对了，很 lame 啦，意思就是说很有趣啦，对不对啦？其实说真的一开始我本来以为这个 video 会有一点 anti climax 的，可是后来我想想，可能这个效果会更好，因为我本来就不想宣扬迷信嘛。那我的好朋友这样做，可能还会教导人家不要整天在那边疑神疑鬼的。还是好朋友啊，识货啦。咦，我们这么辛苦帮公司宣传，以后还要带人去看房子，是不是应该给大家一点 bonus 啊？你是有抽 commission 的，不是免费帮我打工，还好意思讨 bonus 啊？马尼明就是马尼明，把马尼看得那么紧。虽然没有 bonus， 但是我可以请大家吃一顿好的。太好了，有得吃哦！吃什么？楼下，叫外卖吧，随便叫。好。人品呢？我不清楚他这2天都没有来公司，我打电话给他，他也没有接。他这几天都没有 update 他social media，不像人品。见鬼，他不是出事了？你刚才的表现太好了，说的真精彩。全场就只有你一个人笑得最大声，我还是有点自知之明的。你把装修带入夫妻的关系，我觉得很有趣啊。都是从我客户的经历改编的。我做这行这么久，真的看到不少夫妻为了装修的事而吵架的。我跟 Lucas 相处的蛮好的，应该不会发生这种问题。真的啊？哇，看来我要跟你请教夫妻相处之道。其实也没什么，我们给彼此呢很大的空间，很少干涉对方的事情。虽然夫妻生活在一起，可是不一定要什么事都一起做，可以各自追求自己的生活。这样听起来跟我和丽敏很像啊。可是我们虽然各过各的，只要一见面一定会吵架。你跟你老公会经常吵架吗？他工作那么忙碌，有时候他回到家的时候我都睡了，要吵架也没时间啊。哎呦，这招不错哦。嘿嘿，那以后我要特地很晚回家，让丽敏没有机会跟我吵。不要啦，你整天早出晚归，你老婆会担心的。那你就不担心你老公吗？我相信 Lucas 会有分寸的。哇，你很信任你老公哦。如果我对 Lucas 不信任，就算他每天跟我报告自己在做什么，
我也不安心的，不是吗？说的也是，彼此信任还是最重要的。你没事吧？尽快回电 ，OK？ 到时我再拿样品给你看。你在看什么？那是我老公的车子。这么巧啊？哎，那你干脆打电话给他，让他送你回家啦。不用了，他车上还有其他人，他应该还有工作要处理的。没什么，我们走吧。哦，好的，明天早上我一早就过来，谢谢你啊。哎，老婆，今天这么早回来了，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现在我有一个很忠实的观众。这2天你有没有看到任平啊？没有哎，干嘛？他已经2天没去上班，去他家找不到他，联也联络不上，他们到底怎么回事啊？该不会又吵架了吧？就算是吵架，不想见人，至少回我简讯啊。他已经是成年人了，懂得怎么处理自己的事情的，不必这么担心啦。我总觉得不太对劲。会有什么大事呢？而且也不确定他们是不是真的吵架，你是不是想太多啦？不是我想太多，是你想的太少。凡事这么乐观，等事情出了问题啊，你才来后悔。好，我看到任平的时候，一定会好好骂他一顿。自己闹失踪就好了，还害我无端端被骂。放心啦，他们小两口不就是吵一下架、闹闹情绪而已，会有什么大事呢？哎，这么巧，刚才我的脱口秀说的就是关于夫妻之间的问题。哎呀，早知道叫他们2个一起来听啦。我对你脱口秀一点兴趣都没有，不用跟我分享啊。好，明天早上有空吗？明天一早我要去罗乐家一趟，跟进装修的事，怎么了？不能改去下午啊？应该不行，他下午有2组钢琴要教哎。那算了。哎，老婆，如果你有事要我做，我下午有空啊。不需要了，没事。你明天有空吗？要不要陪我去诊所拿检验报告？爱的浮夸，只是不想自己接上吧。懒得挣扎，往往都是怕付出代价。所以我说人啊，总是相爱相杀，然后怪命运不佳。说到底，谁不是边爱边惊慌，边想边牵挂，眼神这旧伤疤都清楚，要想的太只是自我安慰的方法。可惜啊，怎么能说放就放下，说忘就解绑，随时间一起腐化，伤疤会叠加。怎么了？他有没有联络你？
我是不是应该跟他离婚啊？还不至于离婚吧？况且如果你离婚了，我们偷情还有什么乐趣？都已经被发现了，还有什么刺激？你知道的，我跟我老婆有契约，我不能，也不会跟她离婚。如果你离婚的话，我觉得对你很不公平。其实，你不需要离婚的。可是到了这个地步，任平还愿意接受我吗？他这几天都没跟你提出离婚，证明他还舍不得你。非到不得已，我都不会鼓励你离婚。我不想看到你将来后悔，我更不愿意看到你痛苦，这样我会心疼的。你体内控制运动的骨骼肌已经退化了，所以导致你的肌肉逐渐的衰弱和萎缩。你要有心理准备，情况只会继续恶化。这样我还有多少时间啊？